哥林多前书第15章1到10节，我们一起来念。看头，我们就不需要看圣经了，今天很简单，我们一起来念。弟兄们，我如今把先前所传给你们的福音告诉你们知道，这福音你们也接受了，又靠着站立得住，并且你们若不是突然相信，能以持守我所传给你们的，就必因这福音得救。我当日所领受又传给你们的，第一就是基督照圣经所说，为我们的罪死了，而且埋葬了，又照圣经所说，第三天复活了。好，就到这里。那这段经文是使徒保罗写信给哥林多教会，所以在保罗的一个概念的里面，很多非常重要的事情，他就常常用第一，你们第一是吧？就是基督照圣经是说为我们的罪死了，然后呢为你们复活了。那这个第一，那第一完了以后呢，基本上就没有第二了。那这个是保罗很多地方出现的一个概念。所以今天我们传福音，我们领受福音，我们一定要明白福音的意义，福音的真谛。那福音它最核心的一个概念就是死与活。我们先经过死，然后与主一同复活。那这是一个洗礼，等一下预表的一个属灵的意义。当一个弟兄姐妹愿意去信这个信仰以后，你就进到水里面去，那就是你从前一切的软弱、罪孽、一切的无知，就与主同定在十字架上，与主一同埋葬。然后从水里上来的时候，就是表明你要与主一同活着，一同复活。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福音的真谛。当然，在世界上的人刚刚讲到，他都活得逍遥，到最后面对的是神公义的、永远的痛苦的审判。但是我们基督徒们经过这个十字架的对付，经过死，然后我们就可以与主一同复活。这是我们基督徒的人生，我可以说是先苦后甜。那今天很多的年轻人，特别是西方的，他就是先甜后苦，先甘后苦，先前面就是玩的昏天啊，这个动地啊，玩完了以后呢，就吃苦头了啊。在我们的基督徒，我们的人生观不是这样，我们要与主一同对付我们许多事情，然后要与主一同享受那永远的荣耀，这是我们福音的一个真理。好，我们接下来，那我们怎么死，怎么活呢？那有些弟兄姐妹说，牧师啊，那这18位好危险。今天等一下叫泽荣执事，这个，你看专属这些力气都这么大的，这个把你按到水里面去，然后你就这个按1个小时，你还活得了吗？当然你就没命了，是吧？所以我们不是这个意思，不是把你竖起按到水里面就死了，乃是很多的一种属灵的含义。在基本上在圣经里面，我们福音的真理死与活，我们怎么死，我们怎么活，它其实有3处经文，我们一起来给，特别是这8位要给你们来分享。那第一处福音的真谛死与活，我们来看加拉太书第6章14节，我们一起来读好吗？我们一起来，1、2、3。但我断不你的话，直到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十字架，因着十字架救我们，世界已经钉在十字架上，就世界而论，我已经钉在十字架上。好，那这里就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神学的含义，就是使徒保罗引申出来加拉太书里面的一个福音的真谛，现世界时。什么叫死呢？就是说世界对你跟你之间已经没有什么反应了，没有很多的反应。那么这个叫做现世界死。我们现圣子活，圣子是耶稣基督，耶稣基督就是走十架的道路。所以我们不走世界的道路，我们是要走十架的道路。就不要搞反了。有时候诗歌十架在前途，世界在后头。那有一个同工唱就唱反了，世界在前途，十架在后头。那这个刚好唱反。所以我们要现世界死，要现圣子活这样一个主活。那么这里就是什么叫做现世界死呢？
什么叫世界？你们洗礼了以后，是不是要离开这个世界了？没有，你还活在这个世界。所以世界在圣经里面，它是一个中性的字。世界，或者是西班牙文，就是说叫蒙多，或者什么啊，这是一个中性的，它是一个美好的世界，可以在神的眼中被创造。但是世界很多的时候，常常是成为男主耶稣基督十字架的一件事情。我们非常清楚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世界里面包含两样事情。第一，就是世界上面的所有的事情，你做任何的事情，世界上面的事。第二，叫世界上面的物，世界上所有所拥有的，就举例说一个基督徒，他做世界上的事，但是他做这件事情上面，比如说你开店，你开店，但是你开店生意很好的时候，没有错，不是罪。当你开店因为生意很好，然后你就不去按照圣经的命令去守安息日，守主日，因为你不可能去会向那停止状要你。这一个你开个店这个事情，做工的这个事情，你就成为世界，因为这个是跟十字架是对抗的。成为世界是跟十字架对抗，这就成为世界。比如说，当我两手清风一个月赚1000块工资，然后呢，我非常爱主。我记得非常清楚，是跟师母以前刚刚中途出来在马来西亚打工的时候，我们就是两个人4万北塞达的欧元，不是4万4万北塞达的工资，他3万，加起来7万，拿现在来讲大概就400多欧元，两夫妻生活，还要照顾孩子还要照顾上辈。但是我们觉得很开心啊！我们来这个下班的时候，我们有一天休息，我们两个人就去探访，去发单张。当时的时候虽然当时我还不信主，我就跟着他去发单张，那我就回想，然后呢，有那个中午的时候没地方吃，我们就去那个烤鸭店，不是烤鸭店，哪里有烤鸭店的？烤鸡店里面吃一个烤鸡，两个人都不舍不得吃半个烤鸡，是吧？我们吃了，我们觉得非常美好的回忆。这个叫做很好的那个时候。那么我觉得那时候很爱主。如果当我们两手清风，我们非常爱主的时候，当你拥有100万欧元的时候，你却不去传福音，不去爱主，然后呢，去吃喝玩乐，然后呢就在家里睡大觉，然后呢就这样子，那这100万欧元就成为世界，就成为你的世界。所以我会，如果是这样子的教会的同工弟兄姐妹，如果你神赐福给你很发达很丰富，然后你却不去爱主，不去参与教会侍奉，这个你的所拥有的钱财，这个抢来所有的东西就成为你的世界我会在神的面前祷告，主你爱主某这个弟兄这位姊妹因为这个已经成为他的世界，所以求主你就差派这个什么。这个差遣这个盗窃犯就把他100万欧元偷掉偷掉，这个世界就不存在了，然后他就更加爱主这个叫世界。所以我们每位受洗归入教会，归入耶稣基督，我们要向世界宣告，要向世界死，我们要向我们的圣子活，我们要找十架的道路，是耶稣找出的这条道路。我们看第二方面，我们不但要进步，死的进步，我们要向自己死，要向圣灵活。什么叫做向自己死？我们一起念一下《罗马书8章》1、2、3，我们一起来。因为随从肉体的人体贴肉体的事，随从圣灵的人体贴圣灵的事。体贴肉体的就是死，体贴圣灵的乃是生命平安。原来体贴肉体的就是与神为仇，因为不服神的律法也是不能服，而且属肉体的人不能得神的喜悦。那这里提到入体。那么什么叫入体呢？请问弟兄姐妹，你说我以前刚刚信主的时候，我有一个错误的神学观。当我看到一个影集当时一个马来西亚还有一个牧师，长得胖胖的，非常长得胖，这个吃的胖胖的。然后呢，看他讲道嘛，这个底片师傅拿出来，
然后呢，他一开始讲道之前，然后又唱一首什么我的忠仆心。哦，那这个什么牧师呢？这个吃的又这么胖胖，肥头大额，然后呢，唱的又是世界的歌曲，是吧？我的忠仆，当然我的忠仆他会加一些调，那些圣经的词放进去。但是我在印象里，唱这个诗歌呢，我们教会基督徒应该唱圣诗，应该像政委一样带领我们要唱这些传统的诗歌。圣诗，这个是一个非常神圣的一个崇拜跟敬拜，这个非常重要。所以当时的时候，不要看了，这个东西这么世俗这个吃的这么肥头大耳，又唱这个我的忠仆心，大概没有什么料的这个讲到大概也没什么讲什么问题，什么东西讲了。然后后来他说等等先看完再说吧。然后听这个讲道，确实非常的有力量，也非常有意义所以后来我就觉得悔改了，大概这个不是这个用外表去看是吧？所以什么叫肉体呢？肉体跟身体是不是一样？那如果是肉体跟身体一样的话，那就要把这个身体要定死了，要攻克体身。保罗讲要叫身服，那你就是要像这个很多人就是不吃饭，然后呢就是搞得瘦的像我一样，我这个70多公斤，太胖了，应该减肥到这个大概50公斤。那人家说这个牧师早就上讲台了，要尽量或者把你扶起来，我走不动，然后呢你就很丑了，是不是这样？不是。什么叫肉体？肉体其实很多的时候是一个被魔鬼撒旦引诱，引起你内心里面一个趋向犯罪、靠近魔鬼撒旦的一种的性情、一种的势力或者一种的力量，这个叫肉体，其实身体是中性的，圣经说你要操练身体你要有健康的圣灵，身体是圣灵所居住的殿，身体跟肉体不一样。但是这里特别提到，要随从肉体的人，就体贴肉体的事。什么叫肉体的？肉体就是一个邪情私欲，很多的时候你心里面那种的世俗的不满足感，是吧？这个很多的事情呢，那一种的这个好像比如说年轻人，他就是什么叫肉体呢？他就没有属约束的那种东西，就是喝酒醉酒，然后呢这个谈恋爱，这个谈了那个谈了，然后呢还在婚前发生性行为等等这种的类型，其实都是属于肉体的。当然你犯罪的好像是身体是吧？但是这种的性情不受圣灵律法约束的这种的势力或者这种的力量，这种的一股的力量，这个叫做肉体，在你的心中会发动，那这个是很危险。所以要向自己死，要向圣灵死。当你体贴圣灵的时候，乃是生命的平安。当你去体贴你的心里面那一种的肉体的那一种发生的律，邪情私欲，去顺从这个律的时候，这种的肉体的时候，你就会死。那这个死是什么？你就失去了与神的这种的敏感的这种的，甚至还有些人讲什么叫肉体那我稍微解释一下。当耶稣说我要上耶路撒冷去，要受文士法利赛人的死，要被钉十字架，第3天手撕一副。那有个门徒叫彼得，是吧？彼得就拉着耶稣的手，主啊，万万不可你上耶路撒冷去，因为你要上耶路撒冷去死，怎么可能呢？他这种好不好？拉着他不要去死如果今天有个人，有个这个我们的中间有个哲士说，牧师我活得太苦了，我说我要死，那我一定要怎么样？拉住他，不可以死那死就是这不对的，那应该是好的事情。但是耶稣怎么回答彼得？撒旦，退我后边去。这是那一种的内心里面的那一种的，要在地上做王，要地上的那种的情感，那种的东西去拦阻了主耶稣基督找十架的道路，就没有体贴圣灵的那一种意识，不懂得体会圣灵的一个工作，测不透耶稣基督十架的这种背后的奥秘，所以因此他就用情感拉住主耶稣，撒旦偏不好边去。
所以这个是肉体很多的时候，你表面看不容易来看出来，但是一定要体贴圣灵，顺从圣灵。这是一个基督徒受洗归入教会里面要常常要操练的一个功课。我们不要随时一讲话就是靠自己发脾气、怒气冲天，然后什么事情就是我怎么样，这些很多东西都是与圣灵为敌的。当然我们在教会看得非常清楚，看到有些弟兄姐妹他的价值观、他的讲话、他的意见，很多的时候表现出来的是自我非常膨胀的时候，其实他就是不提圣灵的意思，很多时候不懂都不懂。好，我们再看第三，死与活。我们基督徒经不向世界死，向我们的肉体死，不断的向保罗所说的攻克己身，叫身服务。那个身其实是很多时候就是中性的这个身体，我们不可以成为罪恶邪情私欲的一个器皿。罗马书第6章，我们要成为义的器皿，那这个很重要。第三，向罪恶死，向圣复活。那什么像罪恶呢？在这段经文罗马书6章里面的这个罪恶像罪是死的。这个罪，我以前解释诗篇51篇里面，在圣经提到罪的时候，其中有一个罪，它就是发出来了，这个罪就是留下罪的一个后果的。这里讲的这个罪就是这种罪，就是你去触犯到敌人，伤害到敌人，触犯到律法的，那这种的罪就是我们是要向罪要死。那今天如果我们已经受洗的基督徒，你一洗礼，然后又回到社会，又回到这个工作岗位上面，然后第二天你就去偷，在美卡多纳去偷东西了，拿这个车去偷东西，然后就被人抓到了，警察。人家说，这不是昨天刚刚在马德里乌塞拉教会里面洗礼的一个弟兄啊，然后这么负贼就偷东西就抓到了，那你说这个就是要向罪死，也不可以去触犯到一些神明文规定的一些的。这个罪是一个多数的这个罪的意思。那比如说我们今天现圣复活，我们经过这一顿死，那这个有些人讲牧师这个很难我以前就是贪小便宜的，那洗礼以后要不要改变？当然我说这个你再按照圣经，你当然要死了，是吧？这个东西你不可以再放放了以后那有些人这个好难那这个好难，我就告诉你要向圣复活。我们的圣父是一位荣耀的神，他是万王之王，万族之主，他是一位比西班牙皇室里面更尊贵的一位王。当你受洗归入耶稣基督的里面，归入教会的里面，其实你就在公开的场合里面就得到这位万王之王的接纳，你就成为他的儿女。今天有没有可能西班牙皇帝的儿子，这个叫腓立比是吧？他会到你的百元店里面去偷一个东西出来是吧？然后被你抓到了，有没有可能？不会可能的因为他是有皇室里面的王子的这种尊贵的身份，他不会去干那些低级趣味的事情，不会去干那些地上小偷小摸的事情。因为我们是万王之王、万族之主的儿女，我们有一个尊贵的身份跟荣耀来荣壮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这叫做现罪恶死，要现圣父。我们今天天天我们来去朝见这位荣耀的主，这荣耀的父，他就向我们显现。那不断的在这个荣耀的荣光当中，我们要变得荣上加荣。我们是一个非常尊贵的王子所以最近在美国这个很多的华人教会推动一个叫做尊贵运动，说我们基督徒，我们都是神的儿女我们应该要有尊贵的身份，讲话举止礼貌这个价值观，我们都要像一个万王之王、万族之主的儿女的样子。哪里去搞一些去偷东西，去搞一些小偷小摸，去搞一些低级趣味的事情，搞一些黑暗当中的事情，这实在是不像样，是吧？我们叫做不像样。所以我们受洗归入教会，福音的真谛就是向罪恶死，我们要向圣复活。好，所以我们再归纳一下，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福音的真谛。使徒保罗讲的，你们要传福音，这个福音
是不可以更改的一个福音，它的核心的一个内容就是死与活。我们要先在对这个花花绿绿的世界，我们要献这个世界史，我们要献圣子耶稣基督，我们要甘愿走这条十字架的道路，我们要献十字架来福。第二，我们要献自己的那一种的劳苦，那一种的情欲，那一种的自我高大的那一种的骄傲等等，我们的性情要死，献肉体要死，我们要献圣灵而活，我们要常常寻求圣灵的引导，不要太快。有时候我们什么事情就这个决定那个决定，你祷告都不祷告是吧？心里面就想都没有想起这个圣灵究竟什么意思你这个实在是太冒险了。我们要献圣灵而活，我们要献肉体而死。第三，我们要献世界上面许许多多的形形色色的罪恶而死。这个罪恶是很多的一些的非常低级的东西，我们要拒绝，我们要献罪恶死，我们要向荣耀的神而活，因为我们是尊贵的一个身份，是万王之王、万主之主的儿女。好，那今天我们先就用这段的经文来给，特别是你们18位的肢体来有一个劝勉，就希望你们要兼顾死与主一同复活。